好，再来关心是新北市汐止的茄东路附近呢，就是因为强降雨不断的关系，导致积水严重，而且还冲倒了标检局旁的整片围墙。那水之所以没有办法顺利排出，疑似是抽水马达出现了异常。那到底怎么回事呢？现场最新，我们要把时间交给一帆。直播间的观众可以看到，我现场后头已经有这个相关的车以及这个怪手在现场准备动工了。原因就是因为昨天这个新北市汐止茄东路120巷这边，是因为这个雨势太大，积水太多，导致围墙被冲倒。那么其实，在今天早上的时候，现场是还有相当多的瓷砖的，因此呢，公所单位他们一大早呢也请了这个外包商来这边来清除围墙。不过，到底是什么原因会导致积水这么严重，甚至把围墙冲倒呢？我们也询问到了这个当地的里长，请里长帮我们讲一下。里长，昨天这个积水当下的时候，水很多的时候，是因为怎么样的状况？是不是抽水马达有点异常？昨天在接近晚上6点左右，哈，那个这个抽水马达有异常失效，那造成里面的水没有抽往外抽出去，那里面水位一直在升高，到6点06分的时候，整个墙面哦受不了那个承载压力，所以整个往下倒塌。那这个墙面其实在之前哦，今年年初的时候就有发现有裂痕，那一直处于待修的状况，所以在昨天这种一场及时雨哦，水量太急的时候，它水位升高，压力一来的时候，整个墙壁受不了那个压力，整个往外倒。往外倒的时候，现场有一台机车是刚好离开几秒钟，所以还好没有受伤。那后面是没有任何人的那个受伤或是伤亡之类的部分。那但是有一些机车有被压到，有被损害到哦，泡水啦，或者说一些碎石打到，所以有一些待修的状况。那后续的部分由车主来向那个车主单位来做求偿。了解。好，我们可以听到里长讲到的就是说，其实昨天是因为说现场这边的这个抽水马达有一部分的异常，导致说现场甚至还有这个水管也有爆管的情况，甚至连一旁的电线也都被扯断了，所以才会导致说这个整个抽水没有办法及时的抽出，才会呢在这个水压过高的情况下，围墙整片被冲倒。不过呢，像里长刚刚有提到了，好在当时候呢，这个机车是已经先行离开了，其他的机车呢也是上头没有人的，所以才没有造成一些人员的伤亡。不过现在呢，在这个进行抢修以及施工了之后，后续到底现场状况怎么样，是不是还需要做一些会勘呢？也有待后续相关单位再前来处理。以上现场最新交还给棚内主播。